先把轮胎卸下来啊，全部轮胎电机也是一样卸下来，把螺帽拧开，用那个小的东西把这个气门嘴顶下去，把气全部放完，放关气啊，放关气的话就准备两个十字刀，把外胎给撬出来。外胎要一点点翘，撬出来，把气嘴可以把气嘴按下去，再拉出来，拉出来，然后更换，装回去，再把气放。先在气嘴那里，
再把一点点把它。啊，汽车一定要带到孔里面。进去就把帽子盖上，把整个汽水内胎都放到里面去，然后就把那个压下去，把外胎压到轮毂里面，或者也可以用这个撬，啊，撬进去，一点点撬进去，跟刚才取出来是一样的。压进去了，然后就打气就好了。哦，前面这里搞出来打气。